大学生约见男网友，没想到网聊半年，对方竟然是女生。本想一起吃顿便饭，没想到一觉醒来，竟然在陌生的乡下土房子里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美丽。今天要讲的是堕落花之鬼打墙。小桃是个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今天她打扮得漂漂亮亮，准备去约见网友。这个网友已经聊了半年多了，终于鼓起勇气约出来见面。小桃既兴奋又紧张。到了地方，小桃左等右等，没想到等来的竟是打扮得花枝招展的大姐。看着这一脸像是打翻的眼影，小桃是又懵又气。网聊半年，竟然是个女的。碍于面子，小桃硬着头皮跟网友一起吃了饭。见过网友奔现翻车长得丑，没想到网友奔现性别都给你反过来。网友带小桃到附近的酒店喝酒，聊聊喝喝间，两个人话还挺投机的。可等到小桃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竟然在一个陌生地方，面前坐着一个男人，一脸平静地告诉小桃：“我是阿狗，这里是我家，以后也是你家。你是我买回来的媳妇儿，你听话我就对你好。”说完这些话，他就把门反锁了。此时网友已经不见踪影。晚上的时候，门再次打开，阿狗的妈妈来了，脸上印的东西把小桃吓坏了。大娘安慰小桃：“不要害怕，只要你好好跟阿狗过日子，生孩子，我们都不会亏待你的。”小桃求大娘送她走，大娘却说：“咱可是花3000大洋给你买回来的。”小桃一算，我这也没比猪肉贵多少啊！大娘，我给你钱，别说3000了，我给你3万，求求你放我走吧。大娘却不同意，我们这儿不缺钱，要钱也没地方花，我们就缺媳妇儿。我好不容易给阿狗买回来的媳妇儿传宗接代。小桃动之以理，晓之以情，可是大娘软硬不吃，然后又把小桃锁了起来。夜深了，阿狗来屋里，看到小桃曼妙的身材，兽性大发，想要强了她。还好小桃反应迅速，给她来了一口。阿狗打了小桃一巴掌就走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小桃算是想明白了，求人不如求己。这时候小桃已经饿得身上一点力气都没有了，她假意顺从，要来了勺子。白天吃饭补充体力，晚上用勺子敲木头窗户。在一天深夜，她终于敲开了窗户，跑了出去，却没想到惊动了院子里的狗。小桃毕竟还是人生路不熟，刚跑出去没多远，还是被抓了回来。这次他们用铁链子拴住了小桃的脖子，大娘还用棍子打她。等她喊累了没力气了，阿狗强了她。之后的日子，他们完全不把小桃当人看，闲来无事，不是对她打骂，就是强她。一来二去，没多久，小桃的肚子被搞大了。生下了孩子后，阿狗给小桃的脸上烙下了跟大娘一样的印记，说是为了让小桃断了逃出去的念想。这次小桃终于妥协了，她的心思全放在了孩子身上。一天，小桃没注意，孩子掉下井里摔死了。这下没了孩子，小桃彻底丢了魂，总是把人家的孩子当成自己的。晚上，小桃想着再造一个孩子，结果日夜耕耘也不见收获。阿狗就带小桃去了医院，医生说小桃头胎生产条件太差了，现在不能生了。回家后，两个人更不把小桃当人看。疯疯癫癫的小桃主动请缨，问大娘，如果她能搞到女人生孩子，以后孩子可以管她叫娘吗？想来不用花钱还能延续香火，大娘立刻就同意了。就这样，小桃用当初她被骗来这里的方法，骗来了一个同样单纯的乐乐。乐乐单纯善良，看到小桃不仅没有不高兴，还安慰小桃不要因为脸上的印记而自卑。小桃说要给乐乐一个礼物，高高兴兴的来，迎接他的却是当头一棒。就这样，乐乐也被绑了起来。乐乐求小桃放他走，小桃求乐乐生一个孩子给他，生下来就可以走了。乐乐说服小桃跟自己一起联手逃出去吧。可这时的小桃已经疯了，满脑子就想着孩子。这时阿狗进来抢了乐乐，就这样乐乐自杀了。跟小桃不一样，乐乐宁愿死都不愿意给他家留种。深夜，他们把乐乐的尸体带到树林里埋掉了。这下小桃的精神更加疯癫，每天晚上都能梦到乐乐来索命报复小桃，甚至白天也会出现幻觉。他拿起斧头给大娘开膛破肚，然后又把听到声音赶来的阿狗也干掉了。好巧不巧，这时候把他拖下水的网友前来搞什么售后服务，小桃也把他一并带走。影片至此结束。看完这部电影，我只想说，女性同胞出门在外一定要保护好自己啊！网聊有风险，见面需谨慎。好啦，今天就到这里啦，记得3连么么哒，我们明天再见吧。